大家好，我是簡易小廚神 Jenna。 最近去不到旅行，但其實在香港都有很多不同類型的活動的。今天就等我帶大家來做這個 Toy Story 卡通饅頭班啦。哇，完成啦！除了有 Toy Story 公仔之外，亦有角落生物同埋 Frozen 主题烘焙班选择。有兴趣的朋友就可以约埋朋友一起嚟玩啦。Yoo-hoo！